好啦，洗澡啦，你两个卖个小家啦，要臭到要死。来，脚脚卫生。今天三宝准备要洗澡了哦。然后洗澡原因非常的简单，我刚我妈发自内心讲了一句话，妈一到公上，臭死了。他说大大臭，他要臭死了。洗澡了。所以呢，没关系，好，你们要洗澡之前呢，让你们尽情的咬到饱，好不好？来来，搞送搞送，过来。我洗澡前呢、啊，让他们咬到爽了，因为我妈真的觉得大大臭，她指名就是大大很臭啊，所以不得不让他们洗澡了哦。大大练啊，来来，哎呦，哦，多多喜欢臭的东西，所以你看多多一直在咬大大哦。好了，哎，这是你等一下洗完澡要弄的地方，你忙这么太割了，只好退给你啊。好，我们先不要理这两个屁孩，这两个屁孩真的是不是天然崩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国光号，我们的九九呢，现在正在进场洗车啦，哦，洗机啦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哎，等一下。这个等一下，你们洗完澡要用的呢。啊，你今晚我搞搞呢，不是听人讲的。好啦。哎，这个干净的啦，这个不干净，你们现在很脏啊。呀，算了，你两个扣高了，不是听人讲的。好啦，算了，好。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比较稳定的九九。哈哈哈。哦，看你洗了，我也紧张了。嘎嘎啊！你看，你看边啊，迄个捡狗爷，你看，我总袂听人讲话。好啦，大大，这一条布尔，你算安欢喜？要去玩另外一条布了。啊，这个囡仔无救啊！啊，算了，啊，又去玩另外一条布了。他每一条布都要玩到呢。他得摸上头。嗯，小乔，我等下给他摸小小的啊。因为那个狗狗哦，它们脚底呢会有毛，然后大家如果说定期呢有空的话，帮它们把脚底的毛修一修，因为在这种瓷砖地哦，除了你如果很少带它们出去散步的话，它们指甲会变很长，再来就是脚底的毛它会变长，所以在这种地方呢，它就比抓地力就不好。那有的狗狗它们会比较兴奋，它们会在家里面暴冲。那如果暴冲的话呢，会有很多的不确定因素是，他们在跑的过程可能摩擦力不够，所以他们很容易会滑倒哦。你可以去想象说，你穿一双平底的鞋子，在一个光滑的表面奔跑的那个状况，所以呢，就很容易会让他们的关节啊、脊椎啊受伤哦。所以呢，大家有空的话呢，真的建议可以用。剃刀啦，或者是剪刀，或者是什么呢，帮狗狗的脚底的毛修一修，然后呢他们的指甲剪一剪，因为三宝是不用剪指甲啦，因为他们平常都在外面跑，所以基本上还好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床头有什么呢，这个床头有之前大师帮三宝画的，然后呢我朋友帮九九印的盘子，然后还有之前也是大师吧，帮三宝做的，这很超可爱的。然后还有插画哦，之前那个有一个基隆的大师嘛，哦，帮我们画的。然后还有一些哦，很多大师帮三宝画的画，非常的厉害。啊，笑脸一招干，没动啊。好，我们不要理他。哦，多多呢已经准备好在排队哦，非常的聪明哦。你还在等第二轮哦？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第一轮的九九。现在外面哦，其实预警的天气今天天气算好。我刚是破音了。
天气算好，但是呢，远方看那个天气呢，好像快下雨，所以呢，赶快就是快马加鞭把三宝洗一洗，等一下带他们出去晒个太阳，趁还有阳光的时候，因为远方山区那边呢已经乌云一片。你老鸡的鸡怎么来的？我看鸡块就很多，然后这个鸡腿棒棒腿，哦，非常的实心哦，大家不要以为呢，就是。他们是毛蓬，没有，这个是实心的，它真的就长这样子。本来想说天气好啊，要让他们三只去玩水，就是楼下呢，就是放个水，就是之前那样子，就有一个充气游泳池，让他们来玩水，然后玩完水呢，顺便洗个澡这样子。董豪，来，大大来，来，过来。大大，给。没有，等一下。来给，哎呀，没事，我妈妈说你很臭，所以今天才要特别洗澡来。我来萍姐，嗯。Oh shit！ 哦，好呛啊！你想啊，这好呛啊！我刚刚把我鼻子呢凑到他的额头去闻，哦。哦，好臭哦！你哪要吵啦你？嗯，他的头好臭哦，赶快去帮他洗呀、啊！他的头很呛的，我刚这样轻轻的闻了一口了，就被呛到了。你们找一嘴啊，大大，他为什么硬要躲到那个镜子后面？哇、哦，好臭！多多还好，多多还好，但是啾啾是老人臭，然后多多倒还好，但是大大是真的有够臭，我无法形容的那种臭味。很呛，它有一个臭呛的那种味道，因为想像那个臭豆腐，但是呢，它你闻的时候呢，它上面有一个刚切好的葱，就直接那种葱的那个呛味就直接冲到你的脑门，哦，很臭啊，哦，臭到我都卷舌了，来，你也太隔音了，好，赶快，来，快点来，阿多来，来，多多，换你，换你了，来，多多来，哦，好棒哦，多多，你去，我，换你的，换你的，换你的。二号多多来进去，来进去看。多多在这边排队，换多多洗了，然后我们九九准备去磨床沿了，去吧。耶，去磨床沿，耶。帮他们把电风扇放好。因为现在其实真的蛮热的，让他们吹个，先吹个电风扇啊、哦，解闷一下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装，刚刚多多早上要去玩石头。对啊，大大嘛有送啊，想讲我十块都无够。嗯，大大最近真正爱互伊加运动这个。哦，伊嘛过用走干。嗯，大大跟爸爸愈来愈亲，大大你不要再奢望你爸会帮你舔毛，因为你身体还没湿。啊，大大在那边等，他以为他爸爸会帮他舔。哦，等一下你们也会看到多多洗完澡了。多多洗完澡，九九等一下就会帮多多舔身上的水。然后大大，哦、大大在北极哦，他以为他爸现在会帮他舔，但殊不知呢，他现在非常的臭。嗯。哎、欸，你爸爸是舔你自己，舔他自己的嘞，不会擦鼻呢。哦，大大现在很臭，嗯，他爸根本不鸟他，他爸自己在舔自己的身体。哦多多身材很好、啊、因为有在运动就这样子哦。因为各位如果你们常常看看我们的粉丝团的直播就知道，多多其实他很每天都在运动，所以他身材非常好、哦、然后食量也不错、哦、然后蛮健康的，然后那个这两只呢就是堕落代表啊，一个呢老了，然后关节不好，然后又胖，然后呢又爱出一张嘴，然后这一个呢还算年轻，但是呢已经越来越胖，然后呢也开始步上他老爸的灵魂。你看、哦、他大大现在等九九帮他舔，啊不对，你身上又没有水，好对不对？好，这个就这样。啊，有水才会舔哦。啊，然后大大又没有水，啊太隔音了，我够吵的。来九来，给你吹电风扇。我帮你开个上镜，哇！
现在开一个最强的电风扇，让你哥哥在这边被你吹个爽。好，先稍微吹一下，等一下我们再用吹水机帮他们吹干。好，等一下。那我们的运动员多多呢？就飞了啊！其实很久没有看多多泡澡了，多多很喜欢泡水，就像老头一样。你好，一个刚洗完了，一个还在脏。嗯，然后很多人问我一个问题，我这个问题呢，我真的一定要再回答一次。就是很多人问说，为什么是林妈妈洗，不是我洗？那我问你一件事情好了，如果我洗，你觉得林妈妈会开直播吗？那一样的问题嘛，就是这个世界上就是有公有己嘛。对，如果你们要看狗狗洗澡，就是我会直播，所以我负责直播，林妈妈负责洗。但是呢，很多人会一直质疑我说，为什么我都不洗狗，为什么都要让林妈妈洗？然后就我现在反问你一句话，就如果是我洗的话，林妈妈会开直播给你们看吗？不会嘛。对啊，所以呢，大家要知道一件事情，就是你们要看直播，就是林妈妈洗，我直播，就是各司其职，每个人负责每个人不同的项目这样子。不然的话，就是我洗可以，但是你们就没有直播看，好，就这么非常非常简单的一个逻辑，我希望大家可以搞懂。因为有些人呢会有点不礼貌的问我说，为什么你都不帮狗洗澡，一定要让林妈妈洗？然后这个部分的话呢，我现在正式的在回答你们这个问题，好不好？就是呢。我要负责直播，我不可能直播，然后我还要自己洗澡，这个非常的非常的难，好不好？好，大大来，好来，来啊！我还要泰哥音了，大大见，来，大大，啊，大大来见，大大，是吧？你看，我们九九的现在已经帮多多在剃毛了，大大过来，你进去，进，都反抗了。啊！啊！进来进去进去。进来了，我过。进来啊！我心不甘情不愿呢。哎，大大，你是那个？来。你是今天林妈妈要洗澡的最主要的原因呢。你好吵呢。因为大大很臭啊，因为大大很臭，所以呢，今天呢，为什么会突然间要洗澡？就是因为大大太臭了、啊、所以呢，每次洗澡基本上也都是这个原因、啊、就是，九九跟多多倒还好，但是呢，只要大大一洗，就是一臭，哦，这个整个家呢，你知道那个氛围呢，就会有大大的臭味、啊、所以呢，每次洗澡，我们家里呢，每次洗澡的衡量的主因就是，只要大大一臭了，我们就要洗澡了，哦、啊，这个。这两只臭不臭不重要，因为这两只基本上再臭也不会臭到哪里，哦，就是大概就这样而已。但是呢，只要你闻到大大开始很臭很臭，就是臭到了连我们亲朋好友来说，哎，我要去讲那家草，你就知道要洗澡了。它就是全世界最臭的狗啊、哦！好，那我们来回到我们父爱频道哦。啊，父爱频道呢，现在我们的慈父林烧酒先生呢，正在帮他的镊子。林金多先生舔干身体的水、哦、然后看似呢，这位镊子呢，看似非常非常的享受，呵呵哦，大爱呢，这父爱频道就是这样子哦，哦，连手啊，连钱呢，哦，舅舅，哦，有爱哦，妈，你对恁老爸较好个啊，平常时啊，无十本时放着恁爸爸的面啊，无你夹恁爸爸的，夹恁爸爸的耳啊。啊，爸爸，你看你洗完澡，爸爸对你多好，爸爸都帮你舔水呢。啊，记得哈、啊，平常要对爸爸好一点那个哈、哦，来辛苦啊，辛苦啊，来啊，辛苦啊哈、啊。没有，九九单纯可能只是口渴而已。好，我们镜头回来，我们的全世界最臭的狗、哦、也是每次洗澡的主因，就是因为这一只，因为它只要臭了，你亲朋好友或者左右邻居开始讲说，哦，你今天刚好够吵。那就表示要洗澡了、哦、那今天呢就是这个状况、哦、我姑姑呢回来就说，哦，大大我够吵，就是要洗澡了啊、哦。等一下，哎呦，太吵了，你辛苦了，打你啊。大大你啊，你袂使呢，你袂使客气，你高追呢，啊，都仗势自己可爱笨笨的哦，可爱大家喜欢。
但是呢其实他很叛逆，就是洗澡也不乖乖洗，也不配合，然后又很臭，然后洗完澡，等一下他踏出这一个台阶，走出这个台阶开始呢，他就一直倒数，我们大家就开始倒数，因为他就不断的开始在变脏，就不断的在变脏哦。但是在这个包厢里面，他还算是干净的。你看他的，我的表情充满惊吓，你知道吗？充满了惊恐。臭狗狗啊啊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最臭的、啊。但是呢，其实我跟你讲，等等，在洗完他们在洗完澡的时候，你会觉得，尤其是大大，你会觉得它特别特别可爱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很香，很干净。那平常大大也很可爱，可是呢，它很臭，所以呢，它飞扑过来的时候，你会有点尴尬。尴尬的点是说，好可爱的狗狗啊，它要来对你非常热情，当然很好一件事情。养狗就是这样子嘛。但是呢，就是你内心又很挣扎，因为它很臭，所以它飞扑过来的时候，你就会很犹豫，就是我到底要接受它，还是要拨开它？大概就是这样子，因为它就是很热情，但是很臭。等一下，我来冲我前面。你说林妈妈的脚是不是受伤了、哦？哦，不是，那个是她踹儿子。她之前踹儿子的时候呢，就是踢我的，然后留下来的伤，啊，就非常简单，就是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家暴的原因，就这样子。所以她之前呢，用那种跆拳道侧踢踢我，然后踢到哦，去，啊，这个就是家暴的原因哦，就是你会看到，就是这个就是踢我的，这个、留下来的伤。这个是恩当共疼哎。哦，恩当共哦，不是我吗？不是踹我的吗？哎呦！聊没聊？聊没聊？来了，各位，我们的疯狂哦，开始变脏了哦。它不断的，其实大家非常的聪明啊，就是以动物的天性来讲，它在刚刚脏的时候呢，就是把身上的臭味留在这个每一条毛巾上，然后呢，以保什么，就是一种储蓄的概念，它把那臭味呢储蓄在每一个毛巾上，就算哪怕有一天它被它妈妈洗完澡了。他出来还是可以继续用干净的身体把他刚刚脏的东西呢，臭的味道呢，再重新再附着在他身上。哇，这是一个储蓄的概念，就是呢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啊，哦，所以呢，不要说大大是笨蛋，他其实也某个层面是蛮聪明的。然后我们再回到我们这个父爱频道，父爱频道那边，哦，脚是往脆搭啊，搁得紧，啊，大大嘞。不是，为什么你会有猪叫声？今天我先不帮他们剃毛，我再找一天良辰吉时哈，黄道吉日呢，再帮他们剃个毛。他们之前屁股毛已经修过了，然后。好，我们现在要进入就是每次洗狗呢，其实洗狗没有什么难的，最难的就是吹狗啊，尤其是柯基犬、哈士奇啊，或者是黄金猎犬啊、柴犬，基本上都很难吹，因为它毛都很厚，所以呢，每次洗完狗吹狗是最累的，但是呢，有吹水机，基本上它会比较快一点。哦，狗狗呢，其实最喜欢吹水机的吹毛的时候，因为其实非常的舒服。我自己本身也有自己吹过啊，这个吹水机也可以拿来吹头发。其实我个人这么觉得啊，这没有业配，也没有品牌的那个意思，品牌的宣导的意思。其实我家里那边我有戴森的吹风机，非常非常好用。那个人呢？我个人觉得，如果说你看这台吹水机才6000多块，我记得好像当时也用6000-7000块，它的出力呢，基本上也不输戴森。然后一来呢可以吹狗，二来又可以吹头发，所以呢，其实买一台这个比买戴森吹风机还要好。好，就是呢平常呢，你平常洗完澡就拿这个来吹头发，然后呢，洗狗的时候还可以拿来吹狗，啊，非常的方便。你看你这样一吹，简单吹一下九九的毛。基本上已经恢复它原本的空度了。过来，哈哈哈哈哈，过来要生气了，哎呦！
你上吵的，你太高音了。你妈妈脚上那个烫伤已经是很久以前了，那个现在是疤了，哦，它不是那个，它不是现在的伤，它是很久以前几年前的疤了，哦，那个已经留疤，那个没救了，除非他换一只新的腿，啊，就是可能他去买一只新的义肢回来装，那就有可能，啊，但是呢，现在是没有办法。这个吹水机可以吹头发，不要以为我在开玩笑，这个真的可以吹头发。因为其实大家都有一个迷思，就像我们之前的，我没有介绍这个宠物的剃刀。很多人问我说啊，这个剃刀可以帮他老公剃毛吗？大家有一个迷思是，只要是宠物的跟人的，你们就会分开来算。其实你如果以一个物理的原则来讲，它就是一个剃刀而已。它只是说呢，它可能印上宠物的图案，你就会觉得这个就是专门为宠物剃的。就像吹水机呢，你们以为这个就只能吹狗，其实它就是一个，以物理来讲，它就是一个会出力的出风口。所以呢，基本上吹水机或者是这种宠物剃刀，它基本上都是你只要有毛就可以剃，有毛就可以吹。哦，所以呢，不要一直迷失说，哎，这个不是就是吹狗的吗？为什么可以拿来吹人呢？其实大家换一个角度想，就是这样而已，它是逻辑而已。就是我们常常被很多的规则限制住，就是人家告诉你说这个就是狗用的，啊，这个就是狗用的。但是其实它不就是一个出力的吹风而已吗？它是可以设定热风的，或者是微热风的，就是那边是可以设定。所以这个你质疑说可不可以吹毛？可以吹人吗？当然可以啊，那为什么不能？不可以？然后你执意说这个宠物剃刀可以剃人吗？当然可以。他说真的，他就是一只剃刀而已，他只是说他的包装印的狗狗的图案，然后你就觉得这个就是狗狗的剃刀，人不能剃，没有这个回事哦。基本上呢，逻辑都是一样的，可以用可以剃的，基本上都是一样。就像我们吃的东西，狗狗也可以吃，差别在于哪里？不要加调味料。没错，那个义林讲的没错，就是狗狗呢，因为他们的肾脏跟什么东西，它没有办法像我们人类可以负荷掉那么多的调味，所以基本上给狗狗吃的东西，我们人跟狗都可以吃一样的东西，差别在于说不要加调味料。那狗狗呢，它主要是吃那个香味，所以在给狗狗吃鲜食的时候呢，就不要加调味料就好了。基本上呢，你要给它吃肉啊，给它吃蔬菜啊，什么东西都可以，狗狗喜欢吃都可以吃。基本上呢，就是不要加调味料，就这样而已。然后你妈妈稍微这样吹一下，他们目前没有全干，但是我刚刚片头有讲一句话，就是现在外面是好天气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要干嘛？你看一下我们天花板就知道，我们这边是半采光哦，外面还有阳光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来做第二堂课，就是带他们出去晒干了。乡下的好处就是这样子哦，阳光是免费的啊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简单的用吹水机稍微吹一下，我们现在要带他们出去，用阳光把他们晒干，这样就好了。好了，那最后就我们今天的洗澡直播到这边告一段落，感谢各位今天的收看了，好，拜拜。